基督徒的生活，定定充满感谢甲乐乐。来，你看到身边的兄弟姊妹，甲伊讲，感谢主，咱拢足准时的，甲伊讲来。啊，佮甲伊讲，看到你真欢喜。啊，你着甲伊问讲，啊有偌欢喜？人甲伊讲讲，有一个人就甲伊讲，啊是偌欢喜，是3斤欢喜，啊5斤欢喜。拢总欢喜，伫做伙听内底，咱三个做伙来伫做伙面前来感谢，定定笑念上帝，互咱的水，互咱的好。虽然有一寡代志是受着咱的经验来限制，但是咱相信，来甲身边的兄弟姊妹讲，耶和华想事的意念是赐平安的意念。耶和华想事的意念是赐平安的意念。阿免。咱同齐开声来感谢上帝，为着过去一礼拜所有的恩典，你就是会感觉你有纪念的，就是伫主的面前来感谢、来学乐，开声来祈祷，请。哈利路亚，哈利路亚，圣哉，圣哉，全能的主上帝，你的恩典甲阮三个同在，你的慈爱一直拢陪伴伫阮的身边。主是因为你的慈爱，阮所以会通徛伫你的面前。虽然阮有软弱，但是主你犹原听阮。抱阮伫你的行程，你互阮会通有能力来行悔改的路，你互阮有能力行正胜的路，你想事互阮彼此有能力伫主你的内面，因为有上帝你灵的同在，主你互阮有能力拒绝罪恶，互阮会通选择伫甲主你三角同行，就是阮有一点点担保选择的能力。主啊，你讲阮就会当对你来得到祝福。就是这一点点愿意选择跟对主你的意念，主你就要纪念阮。耶和华上帝啊，你赦免我所有一切，若亲像阴沉的苦楚，也搁再一届帮助阮，引带我，互我行伫上帝你欢喜的道路。你是主是上帝，引带人行正路，伫你的祝福内底，万项事拢会当真侪新的恩典。新的祝福，照主你所应允的，因为阮超找你，你就互阮找到；因为我甲恁同行，主你就亲自将平安恩典赏赐予阮。你是主是上帝，伫一切的事上引带你的百姓，互阮人有日时有分条来引带阮，暝时有火条来引带阮。你的疼痛主爱一直拢伫咧，主啊，我们感谢你。你的慈爱，甲敬畏你的人相亲，你赐恩伫超找你的人，互软弱的人因为超找你来得到光强，互欠缺的人因为超找你来得到丰富，互这个伫病痛当中的超找你的，对你来得到医治。今仔日无论是伫三甲做伙伫现场同齐敬拜兄弟姊妹，或者是伫线顶参与的兄弟姊妹，主你拢亲自赏赐平安，赏赐你属天的平安伫阮的内面。阮感谢，阮恳求，阮学乐是靠主耶稣基督圣名。阿免。咱来请建基兄来报告。谢谢。各位兄弟，大家平安，大家早。平安。真正上帝恩典教咱用。阿免。今仔日困到8点9分醒哦，我死啊！我袂有啊，我要输的呢。哦，这睡到自然醒啊！你若条歌不爱用脑筋啦，哦。就求上帝讲主啊，你看我永乐路头前9月头前有位人互我停无？若无我搁走去甲中山的，还是进那个倒转来都袂有啊吼！感谢主来多一位吼，非常好啦。因为昨哦，你讲这克罗埃西亚的吼一个有奖问答吼咱爱情这吼要着啦。想袂到讲伊较早是林龙德的秘书啦，伊也去克罗埃西亚2届啦，真正有够厉害啦。为着安尼，要摕领3张走倒去公司摕，讲哇，哪无 M 的，佮拼倒去新华，哎呀，
总是拢摕着啊！吼，感谢主啊！今仔日6:25下晡教会半日游，咱要去即个良家吼啊，好行山公园践行6月25写毋对吼，6月25我讲毋对哦。我讲唔对啊，可怜啊，真故意的吼你啊！哎呀，还搁咧困咧，6月25啦吼，啊下晡2点对9个出发，啊请有报名的参加的兄弟吼，注意时间集合出发。啊廖牧师将要伫即个6月28号到7月17要去中国培训，啊请为牧师的侍奉甲出入平安大道。第三，东门圣教会55周年庆，啊，有一个一日快闪营业中吼，啊，伫即个7月，每一礼拜六拢有下骹无共款的店，好米甲豪放推出，啊，敬邀咱兄弟做伙来庆祝，啊，详细请参阅即个公布栏的理念。第四，7月18拜六早起时8点半要召开112年度民政志工的训练，伫小西门里活动中心来举行，请全体社区的志工出席参加。当日10点半要继续召开志工的会议。啊，11:45要参会。第五，南部教区定伫即个7月15，就是拜六9点半到下晡的4点，伫即个拿来教会灵修院举办青少年营。我是上的好人厝边，对象呢是国中甲高中的学生。大专以上担任队补，即个费用全免费。敬邀教会青年报名参加，要参加的学生请向少伟传道来报名。第六，南部教区定伫8月13到8月15，就是礼拜日到拜二要举行信徒灵修会，主题是赢过婚姻周期的试炼。讲员是王志超、林丽辉牧师夫妇。地点伫乌山头水库风景区。费用甲详细的情形，请看这个公布栏，请向各团契的团长甲小组长来报名。会证了要交互办公室。报名到今仔日6月25，今仔日就结束啊！吼，以上敢有补充报告？若无，请敬拜团。好，谢谢。感谢上帝，因为伊有永远的听筒，大家若建基兄起来报告吼，拢真趣味。搁吼，伊就拢会定定大声孝顺上帝的恩典，了甲咱三个做伙，同齐来知影了解教会真济遮的情况。咱感谢主的恩典，伫伊有永远的听筒。咱三个做伙起立，同齐来吟唱诗歌，感谢主，学了主，因为是听筒的主，甲咱永远三个听起的主。每日欢喜，今是学了主。过着丰盛喜乐的人生，每日欢喜记得感谢主，过着平安得胜的日子。嘿呀嘿，学了咱的主，伊若有下地的拢学了伊。嘿呀嘿，感谢咱的主，万民向主敬拜。喜乐的人生，每日欢喜记得感谢主。
为着平安得胜的日子。嘿呀嘿，阿罗咱的主，伊若有血气的拢阿罗伊。嘿呀嘿，阿罗咱的主，万民向主敬。咱请兄弟来，每日欢喜吟诗阿罗主，为着丰盛喜乐的人生。每日欢喜祈祷感谢主，为着平安得胜的日子。这声来，嘿呀嘿，阿罗咱的主，伊若有血气的拢阿罗伊。嘿呀嘿，感谢咱的主，万民向主敬。请姊妹来，每日欢喜吟诗阿罗主，为着丰盛喜乐的人生。为你欢喜祈祷感谢主，为着平安得胜的这声来，嘿呀嘿，阿罗咱的主，伊若有血气的拢阿罗伊。嘿呀嘿，感谢咱的主，万民向主敬拜。每日欢喜吟诗阿罗主，为着丰盛喜乐的人生。每日欢喜祈祷感谢主，为着平安得胜的日子。嘿呀嘿，阿罗咱的主，伊若有血气的拢阿罗伊。嘿呀嘿，感谢咱的主，万民向主敬拜。嘿呀嘿，阿罗咱的主，伊若有血气的拢阿罗伊。嘿呀嘿，感谢咱的主，万民向主敬拜，万民向主敬拜啊，万民向主敬拜。亲爱兄弟，请坐。这首诗歌的作词作曲者是咱台南人。这个人这阿明啊，伊这徐有明啊，伊过去的时阵是一个浪子。过去的时阵，我若捌佚佗过，了和伊的太太分开有10年外总是上帝恩典，甲伊找倒转来，嘛带伊找到因太太，了佮因太太重新结婚。如今呢，因有一个后生一个查某囝，因伫台南咧生活，伫夜市呢咧炒海产。虽然毋是介富足，总是上帝听介同在。伊过去的时阵就是敢若对人唱卡拉 OK 迄类的物件。伊的朋友佮甲伊讲若你唱的一首歌拢会当，算唱咪也会当唱多但是嘛有能力甲规首歌拢唱完安尼，或者音痴啦总是呢，伊伫信主了后伊就安尼定定喙就会唱歌唱歌唱歌，唱的了后时，伊就怎唱甲变做一首歌。了后伊的太太这怡珍，伫当中就听伊安尼唱安尼吟，以后就将伊的歌安尼甲伊写，甲伊记起来，记录成做谱。那么呢，这首诗歌感谢主，阿罗主，就是徐有明先生，伊伫当中对上帝所领受的恩典，是咱的主，咱的上帝。检查咱有软弱过，检查咱伫生活当中有欠缺过，总是耶和华上帝的恩典，甲咱找倒转来。愿上帝保守帮助咱，互咱伫个厅内底，虽然有软弱，靠主有刚强；有犯罪，靠主得赦免。伫惊吓当中，找到上帝恩典的同在，
互咱伫个面前领受每日欢喜吟诗学了主的日子。咱个顶头来吟唱这首的诗歌。每日欢喜吟诗学了主，为着丰盛喜乐的人生。每日欢喜祈祷感谢主，为着平安得胜的日子。嘿呀嘿，学了咱的主，天若有下地的拢学了伊。嘿呀嘿，感谢咱的主，万民向主敬拜。每日欢喜吟诗学了主，为着丰盛喜乐的人生。每日欢喜祈祷感谢主，为着平安得胜的日子。嘿呀嘿，学了咱的主，天若有下地的拢学了伊。嘿呀嘿，感谢咱的主，万民向主敬拜。嘿呀嘿，学了咱的主，天若有下地的拢学了伊。嘿呀嘿，感谢咱的主，万民向主敬拜，万民向主敬拜，万民向主敬拜。感谢主，因为伊有讲话真的稳定，伊的祝福，伊的疼痛一直拢伫咧。咱着定定称颂伊的圣名，因为伊的名圣搁可畏。民间的万族啊，恁着称颂耶和华，因为伊的名圣搁通行。称颂你圣名，称颂你圣名，因为你名正奇妙，通天原来而人。称颂你圣名，称颂你圣名。你是大人，跨过时代空间，你是去头到永远，你是主人的人，你名是耶和华，你圣名。你圣名，因为你名正奇妙，甲天之大人，称颂你圣名，称颂你圣名，因为你名正奇妙。你原来而人，称颂你圣名，称颂你圣名，因为你名正奇妙，甲天之大人，跨过时代空间。
看天之大乐，跨过时代空间，跨过时代空间，历史去头到永远，历史自然日年，你名是要何花？请上你生命，请上你生命。因为你名这奇妙，看天之大乐。恁着学了摇花，因为伊甲你对着罪恶的路沟仔门当中扭出来。恁着学了摇花，因为伊的慈爱永远伫地。阿伯，恁着学了摇花，因为伊互你脱离死亡的网络，将永远的活命赏赐互你。阿伯，你着学了摇花，因为你本伫罪恶当中是地角的火柴，伊却用温den之爱怜悯引带你，互你成做上帝国的王子甲王妃。你着学了摇花。我的心啊，你着学了摇花，我搁再讲，你着学了摇荷花。阿伯，跨过时代空间，历史去头到永远，历史自然之年，你名是要何花？请上你生命，请上你生命。因为你名这奇妙，看天之大乐。跨过时代空间，历史去头到永远，历史自然日年，你名跨过时代空间，跨过时代空间，历史去头到永远，历史自然日年，你名是要何花？请上你生命，请上你生命。因为你名这奇妙，看天之大乐。至圣尊名的主上帝，阮就是将一生拢奉献予你，也阁是袂堪得来报答你的恩典。主，阮的心、阮的灵要奉献予你，阮的心感谢。主，我们对你讲，愿阮一生奉献，予你路用。主，求你接纳阮的奉献。我心来感谢，主耶稣你的名下，你听我写的歌，我所有小弟。上帝，我奉献一切我所有，我生命甲灵魂，我的心甲嘴唇，我在灵里。
事，你用我到一生，要学了主无停，来互主做采用，主上帝请听我小小的困求，我立志献家己，我虽然这卑微，用我卑微我命来做你的义句，又接受我奉献。我心内感谢，主耶稣怜悯的听我，你听我写的歌，我所有上帝，哦上帝请奉献。我生命甲灵魂，我的心甲嘴唇，我在灵里相思，你用我到一生，要学了主无停，来互主做采用，主上帝请听我小小的困求，我立志献家己。这卑微，用我卑微我命来做你的义句，又接受我奉献。咱这个时阵有一段安静的时间，如果这首诗歌确实是你的祈祷，那呢，你要奉献什么给咱的主？这首诗歌讲。虽然我活命卑微，但我愿意奉献我全部，用我卑微的活命来服侍你，来交代，来服侍，来吟唱诗歌，来做小组长，来做副小组长，来做执事，来做牧师。来做一个好的家庭主妇，来做一个疼惜家庭的丈夫，来做一个好的头家，来做一个好的新郎。无论做什么代志，拢是对心内底确实在做，因为知影是为着主来活，为着主来做，就亲像主，互咱因为伊。得到祝福甲利益，咱也要亲像主同款，互人对咱来得到祝福甲利益。这是不是你的祈祷？是不是我的祈祷？是不是咱共同的祈祷？用咱一生互主所采用。哦，上帝，我奉献。哦，上帝，我奉献一切我所有，我生命甲灵魂，我的心甲嘴唇，我在灵里相思，你用我到一生，要学了主无停，来互主做采用。主上帝，请听我小小的困求，我立志献家己。我虽然这卑微，用我卑微我命来做你的义句，就接受我奉献。哦，上帝，我奉献。我所有，
生命甲灵魂，我的心甲嘴唇，我在灵里想思，你用我到一生，要学了主无停，来互主做采用，主上帝请听我小小的困忧，我立志献家己，我虽然吃卑微，用我卑微活命来做你的器具，就接受我奉献，用我卑微活命，用我卑微活命来做你的器具，就接受我奉献。感谢人心肠喜恶的主上帝，阮这时将家己的心拍开伫你的面前，求你因为你听的缘故，照你的应允所讲，监察阮的心肠喜恶，看伫阮的内面有啥物歹所行也无。将迄个歹所行来为阮施行灵性的手术，把迄个歹所行恶毒的癌，对阮的灵魂当中甲伊挂走，用基督的宝血来抹阮的生命，互阮内面有属天圣洁。属上帝惊儿的血的活命的灵性，通叫阮赢过罪恶，通叫阮进入伫上帝你赏赐阮正圣的道路、平安的道路。虽然有淡薄困难，总是得胜的道路，因为你甲阮同在，阮就无惊吓；因为你甲阮同在，阮的脚步就会稳当。当心伫主的面前恳求、祈祷、感谢，靠主耶稣基督圣名。阿门。咱同齐来上读使徒圣经，同齐来告别咱共同的信仰，请。我信上帝，全能的爸，创造天地主宰。我信耶稣基督，上帝独生囝，咱的主，伊对圣神投胎，对在小女玛利亚出世，伫本州彼拉多任内受苦，钉十字架死埋葬落阴府，第三日对死人中搁活，后上天。打坐伫全能的爸上帝大屏，伊要对遐过来审判活人甲死人。我信圣神，我信圣，共同的教会，圣徒的三通，罪得赦免，肉体搁活，永远的活命。阿门。这是咱用启用的方式，要来交托上帝的话。用启用的方式来敬拜咱的主、咱的上帝。我来请兄弟来用好的部分，咱同心来上读。恁着爱耶和华唱新歌，爱耶和华歌唱，称颂伊的名。伫列邦中述说伊的荣耀，伫万民中述说伊的奇事。外邦的神拢属虚无，唯独耶和华创造诸天，有尊严甲威严伫伊面前，有能力甲华美伫伊圣所。爱将耶和华的名所得的荣耀归乎伊，摕供面来进入伊的院宇，就用圣洁的砖塔敬拜耶和华，全地拢爱伫伊的面前袅袅喘。
愿天欢喜，愿地快乐，愿海甲其中所充满的拢澎湃。阿免。感谢上帝恩典，伫个祝福内面，乃让三甲知影，耶和华上帝名，堪得称颂，堪得娱乐。咱这是三甲做伙拍开周报第4面。咱要同齐来上读本周主要的经文。约翰福音20章24节到31节，咱三甲做伙同心来读请。迄12个门徒当中，有称作迪托马的多马。耶稣来的时阵，伊无甲因三甲做伙。遐个门徒就对伊讲：“阮已经看见主了。”多马却讲：“我若无看到伊手顶的钉痕，用指头探入迄个钉痕，又搁用手探入伊的肋边。”我总是无信。过了8日，门徒搁伫厝内，多马也甲因三甲同在，门拢关了。耶稣来徛伫当中讲：“愿恁平安。”就对多马讲：“伸过你的指头来摸我的手，伸出你的手来探入我的肋边，毋通摇疑，总着爱信。”多马讲：“我的主，我的上帝。”耶稣对伊讲：“你因看见我才信，迄个无看见就信的有福了。”耶稣伫门徒面前另外行了真济神迹，并无记伫这个册顶。但记这个代志是要互恁信耶稣是基督，是上帝的囝，并且叫恁信了伊，就会通因伊的名得到活命。阿免。咱搁再一届三甲做伙额头来祈祷。赐平安的主，阮的上帝，阮伫你的面前诚侪好顶的人，是因为你极大的怜悯甲疼痛。阮来到伫主的面前讲，耶和华，愿你亲自赐恩，因带阮，互阮倚靠你，心有快乐。亲爱的主圣灵，愿你伫这个时阵，搁再一届帮助阮，赐恩互阮，互阮伫上帝你的疼痛内底。祝阮真心甲你三甲做伙同行，因为你是阮的主，阮的倚靠。虽然用着阮肉体的目睭看袂到你，但你会当阮来讲话，就是对阮的魂、对阮的灵来讲话。所以愿你亲自伫今日，搁再一届引带阮，当阮用讲道领受上帝的话。来做礼拜的时阵，亲爱圣灵，愿你运行，愿你得到阮每一个人的心，互阮的心思意念，伫这个时阵受祝福、受保守、受看顾，通来领受上帝你恩典的话。同心恳求祈祷，靠主耶稣基督圣名，阿门。我毋知影你看到这张图的时阵，你毋知看会出来无？你安尼看会出来，因为咱的投影幕吼是变黄色的，所以我毋知影你看会出来。你有看到这个图无？这图有几条直线，有几条曲线？是拢种直线。你搁看互清楚，伊有直线还是有横线？有曲线无？敢有曲线？有几条？有曲线无？有曲线，敢有直线？横的、直的都有，敢有弯曲的线？有有几条？你等去伫恁兜的电脑看，会看了较清楚。实际上哦，咱若用笑甲量的时阵吼，你会看到吼，其实
全部拢总是得的。用笑甲娘的时阵啊，全部拢总是欢喜也是得的吼，这拢总直线有无？安尼一直过来，一直过来，一直过来，哦，这就安尼一直落来，一直落来，一直落来，全部拢总是直线。但是吼，你若伫电脑看会更较清楚，因为咱即摆是互去黄色的炸咧，所以你会看无啥会出来。但是吼，咱若是实际上伫你的电脑看到原来的图的时阵，你会发现吼，伊的线是弯弯翘翘的，但是野笑牛又阁是直的，所以到底是直的还是弯的？其实是因为咱的目睭有视觉暂留作用，就是伊的影像会停留伫遐。了，阁有另外一个哦，就是伊即个图的时阵哦，伊即有乌白内底，所以因只用机卡用即个白线，甲伊变做弯翘，即白点安尼一点变做弯翘。但是因为你的目睭有暂时停留迄个影，所以你结果看的时阵，你就变做那有乌影啊，但是就变有遮搁落去，所以变做青改成斜弯翘。所以实际上吼，你会了解人的目睭敢有可靠？人的目睭敢有可靠啦？啊，敢靠会牢？人的目睭敢靠会牢？啊，我即摆才摕到啥？你敢有看？回纹针线。而妈妈，你讲这条是啥？烟线。昨个时阵哦，阮真感谢主哦，植花节哦，甲咱迄个电风哦，全部拢洗过。啊，感谢少伟传道哦，甲电风拔落来了，植花节洗好了，少伟传道佮甲伊倒倒去。所以你敢无感觉今日吹起来恁机加足凉？看到起毛机加足好诶吼。啊，昨个时阵我来遮练歌嘛吼，含敬拜团做伙练歌，我就听到吼，我倒边迄个，起咧，我就伫遐看，奇怪，别支电风特别安尼咧，啊，迄支电话第一支电风那伫遐咧，我就伫遐看，看伊就安尼伫即边的时阵吼，都拢迄个东边面迄边架过的时阵伊拢无声，但是架过来甲西边面即边的时阵吼，奇怪，伊就咧。啊，佮加倒过的时阵，佮无，我就伫遐看，伫遐想，想到一个暗仔久啦，用要断去安尼。但是咧看袂出伊到底是啥物物件，我就伫个所在吼，就讲，你知影有诶时阵电风哦，若无听话，你当哪，甲爸咧呆咧吼，伊就会得听话啊。毋过哦，爸咧呆咧，真正改成较无呢。啊，毋过嘛是佮下哩，我伫遐一直看，尾来画一个细面的时阵，我看到一个金色的影，我就去看卖啊咧，那有一条钓鱼仔线吼，这钓鱼仔线个，啊了我就怎啊甲即条吼，怎啊甲扭落来，我就去看卖啊咧，都拢总无啊。目睭敢会靠近，嘛是会靠近啦，但是敢会当完全靠，袂当啊。你知影，有一款人哦，做色盲，红青灯看拢总无，全部拢总青灯，危险无？非常的危险，所以有一寡物件吼，你毋是用看的。真侪人吼，我吼含迄个台北利和平圣教会吼，迄个王宏义牧师，阮算好朋友。了的时阵哦，伊有一届的时阵哦，就甲因个会友，因一个会友就甲伊讲，牧师，你敢会当较接笑咧？伊就讲是安怎？伊讲你若无笑的时阵，足可怕的呢，你敢知？了后，王宏义牧师转去看，真正无笑，足歹看的对。了后，我有一天甲伊讲，迄毋是你的问题啦，我嘛是安尼。阮教会第一届来阮教会的人哦，若看到我哦，还袂讲道进前哦，拢甲牧师娘讲哦，恁牧师足严肃的哦。听下到斗阵做伙的时阵，原来恁牧师嘛算笑亏啊啦。所以有一寡物件，你用看的，无一定看会准。有的时阵，佫较爱用啥？你爱斗阵，爱合作伙。真侪人读旧约的时阵，读甲感觉上帝那会足歹的，
将着迦南人拢杀死了了，将着埃及人拢杀死了了。但是若甲伊问讲吼，啊无安尼啊，继续互歹人吼为非三做，啊或者就是犯罪吼，警察人拢莫去甲掠，安尼好毋好？伊讲哪会当安尼？安尼是咧说政府咧设计。啊讲，啊你着知影咧，歹人爱掠起来，政府就是有这个功能啊，爱掠歹人啊。啊，是安怎上帝杀死歹人，你着感觉上帝足残忍的？亲爱兄弟姊妹，你听我的意思吗？咱爱去明白是安怎上帝安尼做。读旧约的时阵，感觉上帝真严厉，但是实际上上帝严厉来到新约嘛无改变。圣经讲，做官的你是安怎来惊伊？做官的人是为着做歹要想善发恶，所以你若要毋惊做官的，你只要行得正，遵守上帝的话，安尼你就毋免惊遐。毋是做官，毋是你爱惊做官，是做官爱惊你，因为是你家选出来。亲爱兄弟姊妹，目睭无一定看的拢总是正确的。今仔日咱所读的圣经内底，伫这个所在讲，迄12个门徒有称作低土马的多马。耶稣来的时阵，伊并无甲因三甲做伙。伫这个所在，咱通看见，伊错失了一个机会。亲爱的线顶诸位兄弟姊妹，有时阵牧师嘛是搁再一届诚心邀请你倒转来参加实体的聚会，因为伫现场的祝福，甲伫咱活命生活内底，干那看电视，迄个气氛会真无共款，迄个心情也会真无共款。一部分咱听上帝的话，是为着要尊敬伊的话。总是咱毋是干那听探知识，上帝的话必须要伫汉间，伫咱人的生活当中来操作、来训练咱的活命，才因为安尼会来成长。多马伫迄个时阵，伊来到伫遐个所在，伊出去伫别位，当耶稣对死搁活的时阵，来门徒显现。迄时耶稣来到因当中，总是多马毋知影伊是无闲，或者是有啥物款的情景，还是一天心情无好，或者是伊感冒破病，还是咧感觉有啥物更较大的代志。所以呢，伫当中伊总是就是无甲因三甲做伙。迄时门徒就对伊讲：“阮已经看到主了。”总是伫迄个所在，伊讲。我若无看到伊手顶的钉痕，用指头探入伊的钉痕，又搁用手探入伊的下边，我总是无信。多马伫迄个时阵，伊错失一个机会。你知影，花伊一定爱定定甲花蜜做伙，若无伊真容易，伊就会死去。另外一部分，你也了解，人需要上帝。若无上帝的时阵，咱的活命就真容易甲世俗连做伙。迄个甲世俗同齐连做伙的活命，会互咱的人生愈来愈亲像世界共款，并且会着恶一直靠过，一直靠过。伫迄个活命内底，咱就失去甲上帝同行荣光甲祝福。所以，亲爱兄弟姊妹，你着爱定定去检视、去看。你心灵内底，我心灵内底，到现此时，是毋是有缘行伫上帝的心意内底？咱需要有即款活命，定定检查，定定检查。真奇妙一项代志是，亲爱兄弟姊妹，咱利用真侪时间去病院，特别若是过了50岁，政府嘛鼓励咱都爱去病院。明明都无病。伊讲爱大心检查，爱紧检查，大心检查。所以你会通了解这项代志，检查对咱的生命有偌重要。咱爱定定读圣经，定定上帝用上帝的话来检查咱的灵性、咱的活命。咱若无读圣经，咱就一直感觉咱拢总对。咱若无上帝的话野笑来甲咱量，用上帝的话当作笑。来量咱的心有歪错去无？咱就会伫咱的目睭、咱的有限内底，伫迄个所在受限制。
咱会感觉咱拢总是对的。所以，亲爱兄弟姊妹，如果你拄拄啊好无伫咧，就亲像罗马迄个时阵，伊嘛无伫咧。总是当伊无伫咧的时阵，圣经伫这个所在讲，到伫搁过了一段时间，又搁过了8日，伊伫迄个所在，伊搁来。如果你若无伫咧，你可能会错失什么货？咱的人生有真侪场合内底错失，可能你真好的朋友，伊要结婚，了后伊甲你放贴啊，结果你人出去伫外国拄好3个月，伊2个月前，伊拄要结婚的时阵，2个月前甲你放贴啊，你上好的朋友，结果你人无伫咧，无定定甲你发简讯，结果你的手机啊换电号、换电话号码，所以伊无接到你。到伫迄个时阵，你甲伊讲，你若要结婚，拢无甲我讲。伊讲我有甲你讲，但是安怎，毋是伊的问题，是你的问题。咱有的时阵无伫迄个场合，咱就真容易错失一寡什么物件。圣经伫这个所在讲，当伊伫遐呢，多马伫迄个时阵，伊伫遐呢来找，伊伫遐呢无相信。总是遮人甲伊讲，我甲你讲，阮已经看到主耶稣基督啊。总是伊伫迄个所在，感觉毋信。亲爱兄弟姊妹，你要聆听正直人的见证，甲伊对你的建议，当做你灵魂另外一款的心灵的 GPS， 就是你的导航系统。咱若是有一个导航系统，咱就会当真紧找到一个所在。咱若是无，咱爱安怎甲人问迄个人伊去过到伫迄个所在。所以若无共问路，咱会安怎会加驶真济真远的路？这就是安怎正直人的见证，甲对着咱的提议是重要的。独立的生活，毋是含人无交叉；独立的思考，是听别人以美好的经验，成做咱活命的帮衬。所以，互咱会当免去真济冤枉的路途。所以，将着聆听正直人的见证，甲伊对着咱的建议，迄就是咱心灵的 GPS， 咱的导航系统。总是上帝并无因为安尼，干那一改了后，就马上将着咱的活路甲伊切断去。上帝欢喜，互人有搁一摆的机会。总是咱的人生无一定搁有一摆的机会，咱爱及时来把握这个。会有一摆的机会。多马经过了8天，这是8天内底，那安尼，如果多马将来都拢毋捌伫迄个所在仰望耶稣基督国话，对伊当然就无有啥物款的影响。但是如果多马是伫一个信仰内底的挣扎，伊伫迄个所在上，耶稣基督已经死啊，我敢就爱去相信伊。那呢，对着多马来讲，几天就是一个真大的思考期，伊会伫遐想：耶稣若死会安怎？耶稣若无死会安怎？耶稣若有对死搁我，对我有啥物影响？耶稣基督若无对死搁我，对我有啥物款的影响？亲爱兄弟姊妹，如果伊若是对伊的生命有一个真实的关心，伊开始了解基督耶稣对死搁我这个事实对我的重要。伊若真正有安尼想，安尼来思考，那呢，伫这8天内底，对伊来讲，就是一个真煎熬的日子。因为伊会伫迄个所在一直咧想，咱嘛得爱伫迄个所在想。有个人伫迄个所在，兼在对伫遐呢，伊爱有想这个代志。亲爱兄弟姊妹，你对着耶稣基督到底是安怎样看的？你面对着这样代志，你是安怎处理的？耶稣基督今仔日按着咱招呼，当过了这8日，咱有一段时间，咱可能一直靠着咱的理性来想，靠着咱家己的本性伫个所在上，讲我要处理这代志，要处理迄个代志，我应该安怎样处理，安怎样做。但是咱真济时阵是欠缺来到伫上帝面前求问上帝啊，你爱我安怎样做？今仔日咱所吟唱的诗歌内底第3首，毋是安尼讲，主啊，
我将我的一生奉献给你。虽然我是这么卑微，无毋对，咱每一个人拢总是卑微。圣经内底所谓伟大的人物，倒一个毋是卑微的人。每一个人拢总是极卑微的人，但是因的活命之所以伟大，一个上界大的原因，是因为因拄到上帝，因互上帝路用，因愿意甲上帝用同款的想法来想代志，因愿意倚靠上帝来做成上帝伫迄个世代上帝要做的代志。以回应上帝，所以伊成做伟大的人物。咱毋是求伟大，任何倒将物件毋是求伟大的尔。一本圣经伊受印出来，敢是干那要互人摆伫迄个所在尔？无毋对，有个礼拜堂，伊就是迄本圣经，就是摆伫12架头前，安尼迄本圣经就是摆伫遐。但是咱所买的圣经，敢是干那要摆伫咱兜会当？但是总是上帝的话，上界重要，毋是该摆伫遐做装塔，乃是该摕来读了，比对咱的心，改变咱的思想，互咱的思想因为改变，所以改变咱的行动，互咱的行动改变，所以咱就改变咱的习惯，咱的习惯改变，就会改变咱的性格。咱的性格改变，就会改变咱人生的祝福甲结局。总是一定爱对上帝的话语开始。咱的人生，上帝耶稣基督伫迄个所在，对着多马，互伊有第二摆的机会。总是咱人生有偌济摆的机会。一个囡仔有一届伫一个聚会内底。伊伫遐来分享、做见证的时阵讲，圣经甲咱讲，你着爱疼惜时间，因为现在的世代邪恶。伊讲啥呢？伊讲伊家己本身伫这个事上有真大的想法。伊想讲，因为伊真无用，所以呢，伊伫迄个所在想讲这个父亲节的时阵、爸爸节的时阵。伊就含因同学同齐做伙过规工啊。了后时阵听后到伫父亲节过迄礼拜，伊才要倒转去看因老爸。但是啥人会知影？8月初8，因老爸发生车祸就无去。迄是因老爸最后的父亲节。所以亲爱兄弟姊妹，咱有偌济下一摆，咱有偌济后礼拜，无有人一定会拄着。虽然咱的拍算是安尼，但是咱真正毋知。我的意思毋是恐吓，我的意思是讲，伫咱抑阁有机会做决定把握的时阵，咱敢是安怎，就一定爱挺后到迄个时间，现此时会当确定的代志是安怎，咱爱挺后到迄个时阵，咱才要做决定。我含人约代志的时阵，上界艰苦的回答是啥呢？比如讲，我甲你讲吼，咱7月20，咱做伙来食一粒饭咧。了的时阵哦，我就甲伊讲，某物人7月20，咱做伙食一粒饭。迄个人就甲我讲，无较近的时阵，咱才去看卖啊咧。安尼我就甲伊讲，无你7月20讲有啥物代志？伊讲无啦，无啥物代志。我惊迄阵哪有代志？若无代志，我才甲你做伙食饭。你听有即句话的意思无？你听有即句话的意思无？即句话的意思就是讲，你是可有可无的啦。我若爱，我就甲你做伙食；若无，我就袂愿甲你做伙食啦。安尼听有无？即句话实际意思就是安尼啊。咱对人检采会当安尼，但是咱对上帝若即款的态度，咱就知影，咱是一个安怎，或者目无尊重的人。做人的基础可能就拢爱个定心来拍。咱爱真斟酌对人对上帝究竟是啥？真侪人检采认为感觉多嘛，特别是耶稣基督讲，你是因为看到这信，迄个无信的人有福气了。耶稣基督所讲的福气，毋是迄个福气尔，咱需要定心来思考将来，
多马伫迄个所在，伊有理性的相信。伊伫遐呢，大声伊发出一个问题。伊发出的问题是啥呢？伊伫迄个所在讲：我若无伸手探入伊的血液，若无摸着伊的灵魂，那安尼我就无信。多马是一个理性的思考者，伊伫迄个所在真心用诚实来对待伊的信仰。亲爱兄弟姊妹，听到别人对咱的信仰，咱有坚定的信心，这是真水。总是另外一个部分来讲，耶稣基督嘛伫遐呢对着咱讲，理性的信仰的人，伊真有可能一段的路是啥物货？伊可能真会行一段真久长的路，一直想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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想到尾啊，伊就信。了，伊伫伊的相信内底，就真有可能对迄个所在开始，对伊信的迄个日子内底，伊就真用心继续追求。另外一款的人是啥？伊是听到伊就信啊，总是伫伊信内底，伊若无认真追求，伊会安怎？伊可能信了紧，但是离开嘛足紧呢。所以这两种咱拢爱斟酌。无论安怎样啊，咱爱认真面对咱的信仰，认真面对上帝甲咱活命的关系。多马伊毋是毋信，多马伊是爱一直家己亲自去经验。你甲我讲，上帝会解决人经济的问题；你甲我讲，上帝会互我的家庭婚姻得到改善。你讲你有经验过？但是我要甲你讲，我也无经验到。我知影恁做基督徒拢真好，总是我爱家己经验到上帝。因为这个物件了后，咱甲伊讲咱有甲伊做一个见证，上帝解决咱经济的问题，上帝解决咱婚姻的问题，上帝解决咱病痛的问题，上帝解决咱这个问题、迄个问题。但是上帝敢若解决你啥物问题？就是有一天的时阵伊去一个玻璃甲伊擦掉，了后想讲迄玻璃也无啥物代志，就甲玻璃用出来就好啊。哪会知影？一般来讲，迄个玻璃擦掉、挂掉，大概一时啊，隔一礼拜应该就好啊。但是伊无好，伊怎伫遐工人的时阵，甲伊试出来奇怪，嘛是佫无好，结果怎一直烂，一直烂，一直烂。到尾去看医生，医生讲：“哎呦，你这蜂窝性组织炎，你这真麻烦哦。”结果的时阵一直用一个互玻璃擦掉，细细个玻璃擦掉尔，舞弄3个月才好去。亲爱兄弟姊妹，一个小小的物件，会互咱这个人带来真大的灾厄。但是，就是透过这个上界世，伊去互玻璃挂掉这样代志，互伊了解到。原来人的生命这么脆，不是家己有法度掌管。咱的人生的经验内底，咱会有理性的大小。当是理性的大小，往往处决伫这个人的经验，又搁受到这个经验受到自身的限制。你若甲一个囡仔讲吼，我有一届时阵甲一个囡仔讲，来咱两个来比赛比赛烧走，看啥物人走较紧。迄个囡仔就喊我比赛烧走，阮走100公尺。了的时阵我就甲伊走，阮迄阵走100公尺。伊走尾囡仔细汉嘛，所以一定走比我较慢的。走出来的时阵，我走100公尺，走15秒外。了我就甲迄个囡仔讲我甲你讲，我今仔日事是无走较紧的，无认真走呢。我若要真正认真走，我跟你讲，我100公尺，我走8秒我就走起来。迄个囡仔怎讲？那么厉害哟，好厉害哟，8秒多咧。敢有人咧走过100公尺走8秒？有无？有人举手一下好无？世界纪录嘛9秒几咧？你有才调走8秒，遐厉害。所以总是你甲分家几安怎？伊嘛是听甲信心，你知无？因为伊会安怎？他的理性思考还没有，伊的理性的思考还未到迄个地步嘛，所以就会信啊。
我咧讲的就是这一点，咱会受限制，伫咱的经验内底受到家己本身的限制。我甲你讲迄个人足侪钱的，你就想讲迄个人足侪钱，还是几千万？结果毋是，人迄个人是几千亿，你听我的意思无？所以咱的坐甲伊的坐安怎？是无共款的坐，虽然迄字拢写的拢共款，拢是多，但是安怎？你的坐甲伊的坐是无共款的坐，我的坐甲伊的坐是无共款的坐。所以咱会受到经验限制，咱对着理性的思考。理性的思考若是扩大的时阵，咱会当接纳的事实原来安怎愈来愈多。所以另外一部分，总是咱爱另外知影这样代志。真实的理性的人脉，伊会承认有一寡代志虽然无法度用理性去甲伊量出来，野笑去甲伊量看伊到底偌济，但是实际上伊是超越伫理性之外，无法度用量的，总是伊是存在的。比如讲，你足疼即个人，比如讲你足怨恨即个人，比如讲你为着一寡代志的忧伤。你捌盼过一根手机啊无？手机啊盼进去的时阵，你安尼去，有个人搁伫咧新闻报纸，有个人伫咧 F 啥物迄个社交软体内底，我盼见一支手机啊，拜托你会当甲我找出来了，我迄支手机啊会当，你若甲迄手机啊送倒转来，我会当用5万块来甲你买倒转来，我会用5万块甲你搭车。迄支手机啊实在讲也无几两银啊，总是内底有啥？内底有伊有伊离开伊身边的太太，已经过身去的太太，无定着伫内底有其他伊所爱的物件，无定着内底有伊的银行卡的密码。所以迄款物件内底有真侪是假的，伊无法度去量的。亲像咱有个人，你也看讲我真爱狗仔甲猫啊。但是我足无爱饲狗仔甲猫啊，因为迄狗仔甲猫啊第一啦什么时阵伊的迄个野性压倒起来的时阵，你毋知影。迄饲过猫啊，咱狗的嘛有人足爱猫啊，迄饲过猫啊去用猫甲咬你，咬甲规个面用个飞扬伊，饲的甲有一天饲的甲有一天。伊就原来老爱走去安尼啦，就伫遐艰苦过6天啦有诶时阵艰苦甲含上帝都无爱信，安尼听有无？我想上帝哪会讲我迄狗仔就饲遮好，啊想上帝恁哪会甲伊接走去啊安尼所以我真爱遐物件，但是你讲伊无理性，你讲伊无理性，伊足有理性诶，伊安怎？伊超越伫理性以上，伊有爱、有恨、有感觉忧伤的所在。多马是一个用理性思考的人，伊对伊的信仰是认真的，伊毋是伫迄个所在凊彩的。但是等于，所以我感觉有的时阵，咱基督徒咱家己本身原来爱有亲像多马一款精神，信了后，毋是怎逐项代志拢安那随在伊啊。爱想办法，互你的活命活出伊的好。圣经体内摆伫遐看水，当然是伊的功能之一。但是圣经体内介重要一项代志是要读互伊明白，会当甲上帝同款有伊的能力、权柄，会当做这个代志，会当做迄个代志。今仔日咱也是追求圣洁的活命，认真的信仰。上帝就当用你来做成伊所要欢喜做的代志。伫亚伯拉罕的时代内底，上帝接纳亚伯拉罕。伫每一届亚伯拉罕向上帝献祭的时阵，上帝就向伊讲话。当大卫伫迄个世代，歌利亚伫遐来威胁以色列国的百姓的时阵，大卫伊心内底倚靠上帝。
伊就出来和歌利亚争战。伊讲一句话，讲你来用刀枪来甲我相战，我是靠耶和华上帝甲你相战。伊毋是出一句话讲，歌利亚你倒去，啊了歌利亚就倒去，毋是呢？伊做啥代志？伊去溪边捡石头，用着หั่石头的，伫个所在收过，石头入去伊的头壳遐，歌利亚就倒去了。亲爱兄弟姊妹，你一定爱努力，爱认真。你的人生毋是干那安尼尔。来，甲你身边的兄弟姊妹讲，你的人生会当更较好。甲伊讲，你的人生会当更较水，你的人生会当更较丰富。总是咱会当照上帝的方法来行来做。有的时阵，我嘛真感谢，嘛真感慨。迄个感谢是啥呢？兄弟姊妹拄着啥物代志，就讲牧师你替我祈祷。特别有的时阵吼，一寡兄弟姊妹吼，伫个所在讲，牧师你替我祈祷啦，你祈祷较有效啦。我听到即句话吼，实在是毋知爱哭嘛爱笑啦吼。哦，就是讲伊会认为牧师祈祷较有效，安尼表示讲伊可能有经验过，还是伊感觉讲哦，做牧师迄个官兵心力较大啦吼。总是另外一部分，我甲你讲，其实你的祈祷嘛非常有路用，甚至无定着你的祈祷比牧师更较有信心。虽然牧师为人祈祷，病痛有好，心情有恢复，考试有顺遂，总是迄毋是牧师的能力，迄是上帝的恩典。但是上帝真正原来有的时阵会较听人的祈祷，较听某一寡人的祈祷。所以亲爱兄弟姊妹，总是迄毋是迄个人，你若是愿意，你犹原会当做这个代志。当多马伫迄个所在，甲面对经过第8天，耶稣基督过来到伫因当中的时阵，耶稣基督甲伊讲：来，你伸你的手来摸我，探入我的手，看我真正有钉啊钉过无？你伸出你的手来摸我的肋边，来摸我的边仔骨遮，看是毋是有真正有刀枪插过？咱的信用会堪得经过考验。多马的信用毋是为着反对来反对，多马是伫信仰上认真。我一定要知影，这位主是毋亲像你所讲的主，伊是认真的。牧师，你讲你的上帝会飞天的种地，我要经验，我要经历。多马伊必须要付出代价。伊讲。我若无，我就毋信。但是伊爱家己敲吹啊！别人对伊讲的见证已经真济啊。门徒当中，迄一届若是甲犹大扣掉，抑阁有11个，11个当中多马无伫咧，安尼抑阁有10个。若无圣经讲啥，门徒拢伫啊，但是敢若多马无出席，所以伊听到的见证安怎？上少嘛有5个，无10个嘛要5个，家做见证啊。迄个人是甲伊同齐做伙斗阵的啊，但是伊认真。多马是认真对待信仰的人，伊讲我一定，恁的经验爱成做我的经验。伊讲我若无安尼经验，我的信的是空壳的。过了8日，耶稣基督来啊，耶稣基督认同多马的思考方式，伊甲伊讲来。伸出你的手来，来摸我，来探入我的肋边。多马迄个时阵啊，伊并无真正安尼做。咱斟酌看圣经，圣经讲啥物啊呢？圣经伫个所在，当伊甲伊讲，你伸你的手探入我的肋边，毋免犹豫，总得爱信。多马马上讲啥？我的主，我的上帝，亲爱兄弟姊妹，上帝已经用真济
的事实，用真侪人甲咱做见证。多马伊经历这个代志，伊听见耶稣基督亲自对伊所讲的话，你知影？毋是行为哦。当伊听到耶稣基督对伊讲的话的时阵，伊知影耶稣已经搁活。是啥物代志，互多马活起来？是伊忘掉耶稣吗？毋是。是耶稣所讲的话，互多马的信心活起来。亲爱兄弟姊妹，咱爱会记，是上帝的话，互咱对死搁活。所以多马伊伫迄个时阵做了一个真个别的信用个别。非常个人性的信仰个别，伊伫个所在讲啥？我的主，我的上帝。约翰福音内底是多马第一个讲我的主，我的上帝。对头到落尾，虽然彼得捌讲过，讲你是永远我上帝的囝，但是独独多马是第一个。对着耶稣基督讲：“你是我的主，你是上帝。”请斟酌注意，伊是一个对理性思考的人。伊伫迄个所在，伊知影这位对伊讲话的主真正搁我，就是因为伊已经对死搁我，所以才会对我讲话。若甲无，伊无法度对我讲话。亲爱兄弟姊妹，约翰福音第1章第1节的时阵讲啥？太初有道，道甲上帝同在，道就是上帝。好来，你斟酌哦。太初就是伫时间起头的进前，就有道，道就是啥？就是话语，就是声音。道就是上帝，所以今仔日。多马伊所做的信仰的宣告是啥？就是咧回应约翰福音第1章第1节。今仔日这位伫起头活地的话，就是上帝的本身。到伫如今，约翰福音已经写到上落尾的时阵。伊就是咧，甲咱证明，伊家己耶稣基督本身，毋干那是上帝的囝，伊就是上帝的本身。伊所讲的话，每一句话拢是实在的。所以，约翰福音内底用了7个新约，约翰福音内底记了7摆耶稣讲：“我就是，我就是光。”我就是活命，我就是真理，我就是道路，我就是葡萄树，我就是各样的人。伊用了7个新约，用了7个我就是。所以耶稣基督所行过的代志，人伫感情得的层面会当接受耶稣基督，伫一个理性的信靠。多马来做代表，多马所做的理性思考者，伊原来真清楚知影，亲像遮尔啊认真、遮尔啊伫理性思考内底的人，都悠然伫迄个所在做出宣告，讲：你是我的主，是我的上帝。所以这是一个无尽的见证，耶稣基督就是迄位独一真的上帝。伫有够野的证据下面，多马伊定着心意来归向耶稣基督。伊毋惊世界对伊起笑，因为伊安怎？伊已经实实在在经验着上帝。今仔日咱谁啊歹势甲人做见证？因为咱检采无实实在在经历过上帝。耶稣基督讲遐无看到的，毋是讲无看到，也毋是讲。无看到，耶稣咧讲无看到，是讲
你无看到这个实在的体，但是你实际上啥？听到我的话，你听我的话，明白我的话，你就无地到亲像刀马，用真济时间伫迄个所在拍喷滚架。咱的信用内底，咱对上帝的人物，一定要真用心去思考这个代志。当咱真正认捌上帝的时阵，咱敢会搁家己做决定？咱敢会？你知影上介好的物件，伊的收得啊，上介好的对面边，咱会讲是上介歹的。这边是上好的，这边是上歹的，咱会安尼讲。但是伫属灵的世界，上介可怕的是啥？耶稣基督是上好上水的，但是咱用啥？用着耶稣基督所享受咱的智慧、聪明、能力、财富来代替耶稣，咱用第二好的来代替上好的，所以伫属灵的定律内底，第二好的是上介可怕的。各位敢听我咧讲啥？世界是上介好的伫遮，上介歹的伫遮，伊是两平面。但是伫属灵的定律内底，耶稣基督是上好的，这咱拢承认。但是咱安怎？耶稣基督享受咱健康，耶稣基督享受咱智慧，享受互咱富足，享受互咱有好的厝，有通徛，有健康的身体。这一切拢是耶稣基督享受互咱的。但是咱要爱这物件，无爱耶稣，迄是上介可怕的。咱将着上帝所享受互咱的礼物，正做咱咧追求认捌上帝的目标，这其实是唔对的。咱今日所唱的诗歌第3首讲啥？奉献我一生，互主来找用。我虽然卑微，但是我要用卑微的生命来见证上帝，来服侍上帝。你会发现，你的活命会提升，你为人祈祷会有果效，你家己的活命就会活伫一个非常稳定的方向内底。灵魂甲插伤的手，是基督搁活甲永远得胜的证据。灵魂的手，也是唯一会当扶持你的手。咱的目睭会看到，咱的理性的思考，但是更较重要的是你的灵性爱对起来，你的灵性爱对起来，唔好干那伫外口知识上的认捌，或者是伫物质上的丰富，思考上通会过，咱才要相信。真济物件是超越目睭看到，超越你的思考。伫灵性内底，你才有法度去理解。我是一个歹囝，无定着你嘛是一个歹囝，真奇怪啊！但是我虽然做歹囝，阮老母还阁疼我。但是恁囝虽然无一定亲像你所期待的安尼，但是你嘛就是足疼伊的。这是啥？这是灵性。你疼牧师，但是我相信你一定疼恁囝较赢疼过牧师，对不对？迄就是灵性。求主帮助咱，互咱当明白，目睭所看到的，无一定是真实，当然有真实的一部分。这个人叫做芬尼·科斯比。芬尼·科斯比自细汉出世的时阵，目睭就青的。但是，伫伊一生内底写过的诗歌超过8000首。这首诗歌顶礼拜咱才有唱过，有福的确据耶稣小歌，就是伊所写的。所以，伊阁有另外一首诗歌是，
啥物对我讲这个故事，我真爱讲这故事，虽然讲到小小，就是咧讲耶稣基督的救赎。你讲伊无看到，总是伊看到的比我看到的更较济。你看到啥？伊看到是上帝，看到基督的救恩，看到耶稣基督对伊的疼痛。伊所看到的无定到，我也阁无看到咧。所以，亲爱兄弟姊妹，你用什么来看？多马用理性来看，但是伫看到了，伊就坚定心志去相信。无定到基督对你来讲的见证，你会感觉迄是迄个人家己讲的。无定到，你嘛感觉伊敢会当做参考。但是咱若是愿意徛伫理性角度来诚实面对，亲像多马，伫有够野的证据内底。当耶稣基督讲出伊的心声的时阵，伊就愿意来信。咱若有这款的态度，咱敢毋是更加符合理性的做法呢？上帝望人甲伊对话，你有问题，信仰上的问题，你和基督对话。伊今仔日犹原还阁伫遐，遐个甲上帝对话过的人，今仔日犹原咧写啥？因为基督所生发出来的。真济信者，约翰福音讲，耶稣基督抑阁行真济的信者。我若是要将伊写出来，恐惊通天下的册嘛写袂完。我家己人生经过3摆死亡，甲死亡擦身而过，一届。是迄阵啊，我咧送货，我咧货车，并因为落雨天，结果还有一台车对头前来，我要闪头前迄台车，结果怎啊挡一个卡物足大的，结果车怎啊弄落圳沟内底，圳沟边吼一幕竹模啊，一幕竹模啊，迄个竹模的时阵，古早因前的人咧测竹啊，你知影测竹啊，毋是安尼测平哦，测竹爱安怎测？爱车。结果吼，迄竹模啊，反弄一个怎啊倒去？倒去的时阵吼，迄竹啊吼，抑搁伫啊，车的竹啊怎啊为我遮呢出过？甲我这吼阿妈棍哦，撸一个流花，迄是啥？车的安尼哦，迄竹啊是安尼车，迄个尖的所在为遮撸过流花。我讲若搁较近的吼，迄着怎啊真正规个吼，动脉怎啊咬出来，怎啊当场踹伫遐呢？迄是我第一届经过人生甲死亡擦身而过，另外一届是啉烧酒醉，第3届是伫咱教会遮，后届有讲话则有机会则去讲互你听。我要甲各位讲的，你一定爱去认捌上帝，思考你想让我都经过人生才会风风影影，我靠上帝，你的人生有一个活灵灵的信心，迄个活灵灵的信心会引带你。互你真正知影，耶和华上帝对咱所怀意念是赐平安的意念。互你活灵灵的信心，甲主耶稣相连，你的活命就会带出上帝国的荣光。你的问题会得到解决，你会当亲像多马同款，继续按照这个世代来写。基督伫你身上所生发一切的信者，伫你身上所发生的代志，拢毋是偶然的，是上帝咧对你讲话，是上帝的祝福伫你的身上。但愿咱会当真明白，活灵灵的信心，毋是干那只是带予咱生活的平平凡凡，平平凡凡是一个祝福。但你会当做比现此时更较大的代志，认真伫你的信仰，培养起来活灵灵的信心。三甲码头来祈祷，赐平安的上帝，阮恳求你亲自施恩帮助阮，互阮进入伫上帝你的听内底，互阮会当真实经验上帝你的同在，有充足的证据伫你对阮讲话的时阵。或者是你透过身边见证的人
对阮提出见证的时阵，互阮得伫其中来领受明白，也通互阮对安尼来得到上帝你要所赏赐互阮属灵的福气，以及物质上生活当中所有的一切，照主你所应允，大声求你的国甲你的义，安尼所有一切拢会加添互阮。愿阮会通真正甲这个生命的顺序调整，互伊好势，互阮用活灵灵的信心来得到上帝你上界神圣的祝福。恳求祈祷，靠主耶稣基督圣名，阿门。毋知在咱当中今仔日有信爱兄弟姊妹无？好，是无咱就三甲做伙同齐起立来奉献。亲像诗歌所讲的，是咱虽然卑微，但咱若愿意甲家己放伫主的手中，咱若愿意殷勤伫信仰的顶面，你的活命的确会比现此时更较丰盛、更较稳定、更较阳光。三个起立来吟唱诗歌第3首。我心内感谢，主耶稣怜悯的听他，伊听我赦免我所有属的伊，哦，上帝我奉献。一切我所有，我生命甲灵魂，我的心甲嘴唇，我在灵里相思，你用我到一生，要学了主无听，来互主做采用，主上帝请听我小小的困求。我立志献家己，我虽然这卑微，用我卑微我命来做你的器具，又接受我奉献，哦上帝，哦上帝我奉献一切我所有。我生命甲灵魂，我的心甲嘴唇，我在灵里相思，你用我到一生，要学了主无听，来互主做采用，主上帝请听我小小的困求，我立志献家己，我虽然这卑微，用我卑微我命来做你的器具，就接受我用我卑微我命，用我卑微我命来做你的器具，就接受我奉献。愿全能的主上帝，因为伊会听赏赐你，互你刚强的信心，又搁倚靠伊的话语，殷勤伫伊的话语，互你伫上帝的话语内底，哪来哪刚强，哪来哪认捌伊，哪来哪经历伊的丰盛，伊的同在，通互你的活命，因为有上帝话语的同在甲引带。叫你活出上帝儿女的款式，甲伊所定着一切的荣光，互你的日子伫耶和华上帝面前、世间人的面前，大大得到稳定甲丰盛。奉主耶稣基督圣名，阿门。
济。今日大义堂聚会就到这，过一段落，上帝祝福大家平安。